WBC 经典赛的这个资格赛附加赛呢，对我们中华队来说是非常关键的背水一战，又要跟西班牙狭路相逢了。我们的投手群这一回能不能够来压得住呢？我们帮大家整理，我们看到我们的王牌投手徐若曦，他会来领军。他在昨天呢有登板，飙出了158公里的火球。那另外2位呢，现在没有出赛，是旅日的孙艺磊跟旅美的庄成仲敖。不过呢，他们有望接下来呢都会接力的亮相。那因为15位投手呢，没有人达到球数的限制，所以全数都能够在附加赛来登板投球。不过我们也要来关注一下我们的对手西班牙，他们的阵容是如何呢？预计应该会派出这一位呢 Russell 来做先发。他其实呢，在这个首战呢是我们的第2任投手，对台湾的时候是第2任投手。那他今年28岁，其实是出生在多米尼加，而且呢有2季的大联盟经历，在2020呢是东京奥运的铜牌班底。所以面对呢这样的一位先发，中华队绝对不能够小觑对方的实力。然后今年就很多事情都照自己的去做，然后身体状况就有控制得好，就蛮想登板的。真的很想站到投手丘上面。前3场1球未投的中华队投手孙艺磊，终于有望在宙斯赛尽情发挥。但面对上回狂轰12分的西班牙队，中华队没有乐观本钱。2个左打者就必须要去注意了 ，Commander，Commanderes 跟 Beltre 这2位的打者，其实右打线这个部分还算是比较恐怖的哦。我们看到 C Wong 或者是 Astreves， 那他呢对南非是有全垒打。摊开21号，西班牙首次面对中华队安排的打线，值得注意的包括大联盟经验的贝尔崔以及昆泽，先前开轰的科曼列兹与板凳上的朗登，对右投手都可能造成威胁。是必须承认，西班牙是这一次资格赛里面这一组应该打击爆发力算最好的球队。那对失投球掌握很好，所以我觉得我们的投手自己在对决上面要有耐心，就是还是不能轻敌，然后就是失投球尽量不能投太多吧，就算失投也要把好的球质拿出来。城的首战面对西班牙大军展现强大压制力，年轻左投林维恩可能在关键时刻随时登板拆弹。此外，像是至今仅投1人次的龙之子徐若曦与休息2天的旅美好手陈柏宇随时待命。至于去年在小联盟2A 运动家有15场先发，缴出2.09防御率的庄成仲敖及旅日投手孙艺磊，甚至都还1球未投，其中庄成更被平面媒体点名有高几率先发主投。有些的投手因为国外回来，那母队那边可能会有一些投球上的一些限制，提早的用掉，后面没办法再用。已经到了最后一场比赛了，那基本上就是要全力的倾巢而出。那一有状况的时候，就必须要去果断的去换投。即便过程有些颠簸，重整脚步之后，力拼会内赛门票到手，中华队投手群不再有所保留。TVB 圈中协会台北报道。好，我们刚刚主要看到是投手群，那至于在打线的部分呢，我们来听听大家很熟悉的亚里哥他怎么看呢？他其实呼吁呢，我们能够把一些近况比较好的选手，比如说像是这个宋承瑞啦，或是王博璇，往前调一点到第6、第7棒。他认为呢，在整个打线的串联效果相对会比较理想。WBCQ 周2中华队又要强碰西班牙，生死战又拼最后一张经典赛门票。球评说，其实我们的打线问题不大，年轻的打者包括了中信兄弟的宋承瑞，台钢雄鹰的王博璇，其实在前面3场比赛也都缴出超过50%这样的打击率。以中华队首战西班牙先发打击来看，由林家伟当开路先锋，陈崇宇第2棒，第3、4、5中心打线分别是陈杰宪、张玉成跟吴念庭，第6棒之后则是高宇杰、林子伟、王博璇跟李宗协。不过这3场赛事看下来，球评认为近况比较好的棒次，像是宋承瑞、王博璇，建议往前到6、7棒才能串联打线。前3场比赛，中华队我觉得最大的问题就是得点圈的打击没有办法连贯。避免垒上有跑者却跑不回来，因为这3场比赛9局打好打满，却留下38个残垒。但中华队的素质其实是有资格赢下来的。要注意的是，外媒透露，西班牙接下来这场可能的先发投手火球男拉索，28岁右投，是前费城人队大联盟投手，球速超过150公里，首战对台湾中继登板，3.1局只被敲1安，加上7次3振，得好好提防。他的3振功力其实那天是让中华队的打线是蛮苦手的，所以在西班牙投手部分 ，Raymond Russell 在第2场比赛对
尼加拉瓜最后一场对南非 Raymond Russell 都没有上场，所以他有充分的休息。还有另一个问题，周二得克服。那另外一个打线上的问题就是我们缺少 DH， 大概就剩下除了主战捕手之外的2名捕手。还有一些年轻的球员，像是台钢雄鹰的陈文杰。台湾对上尼加拉瓜遭到晚风，难免影响士气。球员林家伟下场怒甩手套，惊动球迷。加上这几天都扛下打击的开路先锋，最后这一战如果还是第一棒，得注意超时问题，场上压力得好好撑住。TVB 新闻李建伟、刘玉俊、林立台报道。好，不过如果您有看前几天的比赛，你应该也发现了我们的老问题就是残垒，然后呢，在得分上可以说是大宕机。我们来看一些数据，在前几天的这几战呢，我们的团队打击3为0.287、0.417跟0.481，你会觉得看起来好像还不错啊，还算蛮理想的。不过你再看看呢，这个残垒数。2月21号13次，接着呢15次跟14，加起来这3战数字有38次，所以呢就有这个我们的特约作家点出了问题，就是中华队的火力出现明显断层，在得点圈表现也不太理想，关键时刻呢没有关键的一击代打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呢，包括这几位捕手，他们的打击率目前都是0。那另外几位在赛前其实大家高度关注，比如说是张育成，他其实呢曾经敲全垒打，不过还是被对手保送。那吴念庭他有得点圈之鬼这样子的称号，不过很可惜呢，本色没有完全的发挥。那另外就是曾子佑了，到现在其实都还没有上场，对他的健康状态大家也是打上了一个问号。所以呢，这个特约作家他的分析就认为，我们必须呢要在这个打线上寻求突破，明天才能够抢下胜利。分类举起手接球，绰号国防部长的游击手张育成，却在与尼加拉瓜对战开局守备失误。19岁的小将徐昌顺担任先发投手，但张育成失误后，对方率先攻占1垒，后续又一支2垒安打，让尼加拉瓜先取得点。不过张育成打击火力相当猛烈，这场缴出了单场3支安打的猛打赏，可惜后来队友熄火没有拿分。后来在6局上，台湾队爆传失误，尼加拉瓜再得1分。9局上，投手陈韵文更是被连续狙击，连遭4安打，痛失3分，最后紧急换上林维恩止血。变化球三振掉了陈威，陈韵文关门成功了。今年29岁的陈韵文效力于中华职棒统一狮，当时在2014年选秀会上以第1轮补选陈韵文，协议签约金505万元，也是当时高中生中最高的。从2019年连续3年都拿下中职救援王，在2017年也曾参赛经典赛。不要往那个死胡同里面去钻，你就不要说一直在想说我得点圈是不是一定要打安打这件事，因为棒球的得分不用安打得分，用出局换得分的方式还很多。所谓的基本功，你可能打对方向的滚地球，你可能打够远的深远飞球，你可能该有的推进这些，搭配这些战术，搭配这些基本功，去做到该有的得分。球评也提到，打击节奏本来就是较慢进入状况，建议可以不用纠结，得分方式还有很多种。希望25号关键赛大家能够稳定发挥。TVBS 新闻牛陈雷婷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目前呢，在这个组别，我们现在是排在第3，我们是拿下了两场的这个败仗跟1场的胜利，我们这个名次呢只比南非前面一些些。那当然，因为在去年12强夺冠之后，很多人对中华队是寄予厚望，希望能够延续当时的气势，所以有人就问了，那到底为什么这一次我们不派12强的原班人马来应战呢？为什么这个阵容上会有这么大的变化？严格来讲呢，把这2个赛事做比较，其实有点不公平，因为它在很多地方都蛮不同的，包括就是比赛的时间点。12强呢是在季赛之后，不过这一次的经典赛资格赛呢是在季赛之前，也就是说，球员如果要打经典赛的话，你必须呢要提前来开机，最短时间之内马上要做一个高强度的训练，才能够负荷接下来这个比赛紧密的赛程，所以呢，很可能会影响到正规赛的这个赛季表现。所以跟12强当时的状况比起来，其实有非常大的差异的。或许我们不应该做这么直接的比较，但是有很多人提出来一个疑问，那这边也帮大家来释疑一下。
不过因为日媒呢之前日本输给了我们嘛，在之前的12强，所以日媒这次也非常关注中华队的表现了。那媒体在报道的时候呢，就放上了我们上次12强的冠军照，网友就说呢，这一比较根本就是天堂跟地狱。上12强中华队的冠军照，日本媒体针对这一次 WBC 资格赛大幅报道，就连台湾网友的批评也截取一大段。东京体育报在报道中写下，台湾的社群网络上出现许多负面言论，这种程度的比赛早睡比较健康，结果如果不理想也会变成历史。尼加拉瓜站打得最烂，一堆人提早离场。不止台湾网友的留言，日本网友的言论也相当辛辣，指出拿冠军以后拿翘还送成级手套挑衅就会变这样。12强和 WBC 就像天堂和地狱，如果输成这样还有机会晋级，那也太简单了。另外还有日媒下标面对淘汰危机感到意外，指出与西班牙交战能否压制无敌舰队的打线成为了关键，更指出若台湾输球的震撼结局，就意味着队史从首届开始以来连续参赛纪录就停在第5届。中华民国的球迷啊，棒球球迷酸度啊，这全世界是有名的哈，这我觉得也没什么啦，对吧？当成一种激励不要被激怒就好，激励自己哈。就像去年12强，大家不看好打到这个冠军，我们一样嘛，那今天就化为悲愤，明天就把第2个资格拿下来。不止日本媒体，韩国媒体也跟进报道，甚至说打败韩日的台湾怎么会这样？直言台湾棒球丢脸丢大了，指出短短3个月从天堂跌到地狱。不过1胜2败排名第3的台湾队，网友点出赛制确实救了一命，但对于赢了2场的西班牙就相对有些不公平。况且被称作新台湾杀手的投手雷发，因为规定已经不能再出场。25号的附加赛，两边都是生死战，而球员不只要面对球迷们发泄出的舆论，也得要扛下能否晋级的关键压力。TVBS 新闻牛陈兰婷台北采访报道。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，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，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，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。